惠崇春江晚景，苏轼。竹外桃花三两枝，春江水暖鸭先知。蒌蒿满地芦芽短，正是河豚欲上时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竹林外桃花刚刚绽放了两三枝，江水暖，鸭子最先感受春天的气息，蒌蒿已满地，而芦苇刚长出嫩芽，这正是河豚要沿潮水而上之时。再读一遍，惠崇春江晚景，苏轼。竹外桃花三两枝，春江水暖鸭先知。蒌蒿满地芦芽短，正是河豚欲上时。